年4月以来，印度的气温就飙到了40度，而到了现在6月底，印度德里气温飙至48摄氏度，贫民窟地表温度突破52摄氏度。还好，莫迪政府在4月22日就实物地宣布了免除中国空调压缩机的强制性认证，允许直接进入印度市场，使得去年热浪导致700人死亡的惨痛教训不至于再次发生。当时政策一下达，中国的压缩机48小时内被抢购一空，但已经太晚了。到了6月份，印度还是得求购赞中国的空调，中国的空调无论线上还是线下都显示卖光了。而讽刺的是，就在政策下达的3个月前，印度刚向中国钢铁加征12%关税。4年前，莫迪豪掷623亿卢比补贴本土压缩机产业，誓言打造印度制造心脏。如今，残酷现实摆在眼前，印度本土压缩机年产能仅550万台，不足市场需求的40%。而中国正握着全球70%的产能命脉，印度正陷入电力短缺与高温的恶性循环。2025年夏季，全国70%的邦实施轮流停电，输电损耗率却高达22.7%。这意味着每发100度电，有近23度浪费在破旧的电网中。更致命的是，空调负荷已占城市电网容量的1/3，而印度空调回收率不足12%。老旧设备进一步加剧电力消耗。在拉贾斯坦邦的贫民窟，50摄氏度高温让铁皮屋变成烤箱，居民只能往身上泼水降温。2024年，高温导致2.5万人中暑，700人死亡，而今年情况更严峻。印度空调制造商协会紧急预警，全国仅有7%的家庭拥有空调，但2025年市场需求高达1600万台。本土产能连零头都满足不了。面对这样的惨状，莫迪政府终于向现实低头。4月22日，那份豁免中国压缩机的政令，本质上是一份高温威逼下的投降书。莫迪的印度制造梦在压缩机领域遭遇滑铁卢。2021年推出的生产关联激励计划，原意是通过623亿卢比补贴扶持本土压缩机产业，但4年过去，实际发放资金不足承诺的8%。企业产能仅完成目标的37%。更讽刺的是，所谓本土制造的真相，由于缺乏稀土提纯技术和精密加工能力，印度企业所谓的生产，实则是进口中国核心部件换壳组装。一台 1.5 匹压缩机，印度制造成本650元人民币，比中国同类产品贵30%，制冷效率却低15%到20%。印度厂商坦言，所谓国产化只是更换外包装、控制芯片、涡旋铜管、密封轴承等核心部件全需中国进口。最主要的问题还是印度的基础设施短板。古吉拉特邦工厂因日均停电3小时，被迫用柴油发电，成本激增15%。金奈工厂物流成本占售价28%，比中国同行高出1倍。技工培训合格率仅23%，生产线废品率达中国企业的5倍。没有稳定电力和熟练工人，高端制造纯属空谈。印度还在为压缩机挣扎时，中国已构建起不可复制的产业生态。全球每10台压缩机就有7台产自中国，年产能突破3亿台。仅格力、凌达、美的、美芝等头部企业的技术专利就超2000项。从江苏的铜管、浙江的轴承到广东的控制芯片，240公里半径内可完成全部配件采购，而印度组装周期长达中国的8倍。更致命的是，中国企业的科研能力可以针对印度的环境定制适合印度的空调。针对印度电网电压波动大的痛点，中国厂商开发出内置稳压器的专用压缩机，为适应高温环境，散热系统耐温阈值提升至60摄氏度。这种快速响应市场的能力，印度完全做不到。市场数据揭示残酷差距。政策放开后，48小时 Flipkart 平台上的格力、小米空调销量暴涨280%，经销商库存被清空。印度外交在空调危机中尽显尴尬。4月21日，美国副总统访印时，印度高调宣布对中国钢铁加征关税，次日却紧急豁免压缩机认证。这种摇摆源于对中国的深度依赖。中国占印度电子零部件进口量的62%。泰国、越南转运的部件也多由中国企业生产，即便 PLI 计划下建设的本土工厂，其印刷电路板、沟槽铜管等核心材料仍依赖中国。
空调荒本质是基础设施全面落后的缩影。政府计划2027年实施新能效标准，要求变频空调占比从20%升至90%，电网改造停滞不前，全国45%输电线路超期服役，节电改造省下的电力又损耗在破旧电网中。能源专家指出，没有稳定电力，高效空调也是摆设。随着气候恶化加剧危机，国际机构预测2050年印度空调保有量将达10亿台。4月的政策急转弯没能阻止6月的空调抢购潮。这次的空调事件暴露出印度制造业的致命问题：供应链断裂，无法稳定供电，技术基础也很薄弱。咱中国足足用了40年才构建了从零件到整机的全产业链，而印度还一直停留在喊口号的阶段。这也是为什么中国能崛起，而印度还是一副半死不活的样子。真正的制造能力不是靠喊口号、高补贴就能搞出来的，需要的是踏踏实实的研究以及完备的基础设施。